从很早以前，我就喜欢上你了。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你就住在我的心里。从那个时候到现在，每一天，这里满满的都是你的影子。我很怕你离开，你一走，这里就空了。 顾小满，既然你住进来了，就别再离开了，好吗？有一种青睐，小心事你不用猜。只要一见你，连落日都变期待。你这个大男孩，笑起来，时间慢下来，小鹿在心怀。 昨晚，我觉得我可能是以前暗恋你太久了，现在这一切来得这么突然，我一时间有点不适应。你就觉得我那么遥远吗？那你想想，我之前帮了你多少？为什么我只管你，不管别人呢？ 对啊，你放心，我以后不会让你没有安全感的。好。对了，这些日记呢，我拿回去，你把日记本也给我，我把它们粘在一起。这本日记对于我们来说都太重要了，我也没有看过。可是，这日记本是被偷走的，我也只有我撕的这些了。 其他的我不知道去哪儿了，那你知道是被谁偷的吗？应该是苏安宁。